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2023年8月7日，星期一，欢迎来到财经冷眼。那么今天这期节目呢，首先呢和大家聊一下中国的抗险救灾啊，就是这个防洪抢险救灾中出现的一些新问题啊，可以说也不叫新问题，而是增加了大家民愤的一些话题，就是这两天。因为这次抢险救灾呢，可以说中国是没有出动军队的，而这几年来啊，从2020年到现在，可以说基本上3年期间，中国发生的一些重大的自然灾害事故都没有看见所谓的人民子弟兵的身影。以前我们记得最清楚的一次是1998年，对不对？像那个时候，像汶川地震救灾的时候，都是所谓的人民子弟兵呢冲在一线。你不管你是表演也好，是真的做也好，好歹给大家带来了一些安慰。但是这一次，人民子弟兵的身影彻底从华北水灾中消失了。基本上就看不到了。你不仅是不救灾，现在反而出现了大量的这种摆拍造假的视频呢，说自己在抢险救灾的视频，可以说让老百姓呢也是更加的愤怒，对中共这个政权呢也是更加的失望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两个视频。我身后是百姓，我身后是垃圾。我们说以后你自己说这句话，然后要画面了，这是。看这导演，你这么整不对劲，你应该躺沙堆底下。这是躺沙堆里扒呗。对，这就是屯子，看完了，这就能洗澡。扛东山去，扛往东山扛。啥都能造假呀！电视台录完，您回去回家吧。等会儿，看他家是吧？就要这个画面，看他家捕捉的，你瞅着，一会儿一门露着。你看家，再干一下，对，再干一下吧。那个玩意儿，回家要工去了，三等工。看见了，那多远啊？摸去了，摸去了。看什么？你这导演导的不怎么太好，导演呐。水反正没离多远，离屯子，看到吗？这就是屯子，哈，瞅着吗？没离多远。我们都是平凡的人。为生活在路上狂奔，这很明显就是摆拍的嘛，地上没有任何水，对不对？都是干涸的地上，然后呢你扛沙袋在路面上去筑这种堤防，然后呢你还举着红旗，还请着这种摄像机在旁边来摆拍，你像这样拍你是拍给谁看的，对不对？你真正的抢险救灾你不在现场也就罢了，你还阻止民间救灾，不仅阻止民间救灾啊，你现在还搞这种摆拍的视频来宣传你所谓的正能量，宣传你所谓的军民一体，不是在恶心人吗？而且是没有任何底线啊！所以这些视频假视频呢一流传出，然后在网上引发的一片的嘲讽。那么这也是习近平政府啊上台之后一个新的特点，不仅是自己不救灾，习近平每次发生了大的灾害，他都是跑到其他的地方去，然后销声匿迹了。然后之后啊，灾情之后呢，又在媒体上宣传自己亲自指挥，典型的就是中国的3年的大疫情，说他是亲自指挥。现在华北水灾啊，也是这样的情况，自己不救，而且还揽功，不派部队去救，反而呢，现在还出现大量的这种假视频。所以说这些出来之后啊，让很多人对习近平的这种恨意，对他的失望程度啊又加剧了一层，同时呢对中共这个政权的失望程度啊也是在加深。那么我初步的总结了一下，目前呢华北的水灾基本上有7个特点，可以说是以前没有的。第一个呢是白洋淀已经失去了华北湿地的调节功能，可以说白洋淀是华北之肾呢，因为雄安建在了白洋淀，然后呢白洋淀就不能蓄洪水了，很多水啊要在路上把它分流，分到其他的人流比较多的城市去，未来白洋淀基本上就失去了华北之肾的作用。所以未来啊，不仅是白洋淀没有这种蓄水功能，而且华北的水灾洪灾可能会更加的严重，这是第一个。
第二个，为了保雄安，设涿州挡洪水来阻止正常的排泄流向，让洪水改道。那么这是习近平的新的操作。可以说雄安它就不适合于建都城，但是习近平是逆天而行，在雄安还是建了一个都城。而现在要保这个鬼城呢，可以说其他的周边的人民呢都要做出巨大的牺牲。第三呢，再也不见遇灾该有的军人，军人基本上是躺平了。大家不知道注意了没有，这三年基本上没有看到军人救灾的一个身影。所以说以后啊，发生了大的灾情，大家也不要指望习近平像江泽民、像胡锦涛那样、像李克强那样到现场去所谓的作秀，他现在秀都懒得秀一下。中国的军人呢，都是他用来压迫老百姓关键的时候啊，来镇压老百姓的工具，不是用来救灾的。这是习近平的一个新的定位。第四呢，是官方从上到下三缄其口啊，任由灾祸害民，各级都不再对媒体作秀，尤其是以前每逢灾难都会出来巡查的圣军，但是现在都不出来了。这是第四个特点，我之前已经说了。第五个呢，是灾民的忍耐力超强，白沟岭排上高速啊，可见这种奴性和自私一目了然。那么洪水在后面来了，马上就要淹没大家的车辆了，还有很多人呢排队在高速公路上去缴费，我见到你的鬼，对不对？这种时候直接就冲卡就完了，还等着去交费，你看嘛，这样的政权还给你交什么费啊？然后呢，路上有洪水，还很多人看到有红绿灯还在等红绿灯，担心罚款。这种情况下逃命是第一位的，中共都不管你们了，都放弃你们了，你们还遵守他们的所谓的交通规则，还怕他们所谓的罚款。所以可以看出啊，中国老百姓这种奴性呢，确实深入骨子里面了。那么今天我又看到了一个视频呢，就是一个父亲带着他的小儿子啊，还没有成年很小的儿子，到韶山去跪拜毛泽东，而且是一跪三拜啊，痛哭流涕啊，站起来又跪，就像这种，这基本上就是幸存的猪羊来跪拜屠夫的架势，对不对？毛泽东杀了多少中国人，大家算一算啊。那么现在活下来的都是他屠刀下的幸存者呀，可以说他没有把你杀死，你现在还来感恩他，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民族啊？但是中国国内像这样的人可以说确实是大有人在啊，确实让人非常之绝望啊。所以在联想到这个水灾中啊，还在排红绿灯，大水已经快漫到了车上面去了，你还在排队等红绿灯，是不是每个人都庆幸终于排到自己了，后面的人就可以不管了呢？可以说也是中国人奴性的一个体现啊。第六点是最奇葩的，现在民间救援呢需要被批准，你如果不批准，你就是非法的救援。古今中外可以说没有碰到这样一个政府啊，自己不救援，自己渎职，自己躺平摆烂也就算了，但是还阻止民间自救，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政权呢？可以说邪恶到了极点。第七点呢，是听不到国内外的灵敏之声，给我的感觉啊，就是摩西出埃及之前埃及降下的石灾，就是这样一个重演啊，可以说。而这次很多地方的洪灾啊，特别是北方的啊，都是无预警式的泄洪。什么叫无预警泄洪啊？就是说它泄洪的时候提前不给你通知，然后突然就开闸放水，很多老百姓在半夜里面发现就水来了，但是人跑已经来不及了。像涿州就是典型的这种情况，现在还有像霸州、黑龙江很多地方也是这种情况啊。所以这样的泄洪方式啊，让老百姓特别愤怒。你说你要把我们这里当作泄洪区，可以，你提前打个招呼，让大家做好一下准备，对不对？不至于洪水一下子来，把大家的命都没了。所以这明显就是谋财害命呢、啊，就是习近平不把中国老百姓当人看啊，基本上就是无预警式的泄洪，就是在谋杀，可以说这是让老百姓特别愤怒的一个事情。所以现在很多地方洪水退了之后啊，你像涿州、霸州，都是华北、河北地区的啊，所以很多老百姓就冲到政府部门门前去维权啊，要求政府给一个说法，因为自己家人有的生命都丢了，有的财产造成了巨大损失，你政府不给一个说法吗？但是中共政府是不给的。
把门关起来，然后派武警来镇压。所以现在网上很多这样的视频呢，老百姓在政府门口讨要说法，然后被武警殴打，喷辣椒水，很多居民呢是特别的愤怒。所以这样的事情又加剧了大家对中共政府、对习近平政权的怨愤。可以说习近平的最后一点民意啊，基本上都消失了。所以大家看一看，中国这么大的水灾，以前呢，你像香港人、台湾人、日本、美国、欧洲、全世界，只要是中国有重大的灾情，都是纷纷的捐款援助，但是这一次全部没有了。红十字会在网上募捐，被大家骂成了狗，可以说各种难听的话全部都堆上去，你就不敢募捐，因为钱捐给你啊，你基本上都被贪污了。你像汶川地震啊，捐了600多个亿啊，全球捐了600多个亿，香港都捐了100多个亿，这么多钱600多亿，最终到老百姓的手上也就是几十个亿啊，其他的500多亿啊都不知道去向了。这就是中共的慈善啊，基本上吃人不透骨头的。所以碰到这样的情况，大家谁还愿意募捐呢？另外一方面，现在募捐给你，你然后缓过来了，你又在世界上横行霸道，颐使气质啊，又来残害给你募捐的人。比如说典型的就是香港，大家看看1991年香港大水灾，那时候那么多明星义演呢，给中国灾民呢来募集资金，那么香港人得到的什么呢？得到的是现在反送中的铁拳呢，把香港搞成一国一制，搞成一个集权之下的城市，这就是中共对待他的恩人的态度。台湾也是一样啊，以前中国老百姓没有饭吃，台湾政府和民众啊是放这种热气球啊，投食物到中国去啊，来救中国的老百姓。但是现在不管是中共的政府还是中国的老百姓，全部把救助过他们的恩人呢，全部都忘记了，现在都是战狼粉红，对不对？自己强大了，觉得自己厉害了，了不起了。在今天的节目里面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位我在南加州做二手汽车买卖的这个朋友啊，他的店呢位于这个丁胖子广场，如果是在南加州大家都应该知道这个地方啊。他主要是收购和销售经济型的汽车，而且他的收购价是高于美国最大二手汽车经销商 CarMax 的价格，而他的销售价格呢又是低于 CarMax 价格，所以他是做到的薄利多销，这个不管是买卖车价格非常之优惠啊。而且他可以提供汽车的维修、年检、 smog 这些检测等方面的一些咨询服务，所以大家刚来南加州的一些朋友啊，如果不熟悉车的买卖、车的维修等等一些情况，就可以咨询于他。同时啊，他还可以提供贷款买车服务，而且还可以是人民币支付，不管是买卖车都可以人民币支付，所以对于很多华人朋友啊，可以说是非常之方便。所以有需要买卖二手车的朋友呢，可以加他的微信，扫描这个二维码咨询他。所以大家看看最近呢，在伦敦的这个刷这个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这样一个事情，就可以看出来。中国的小粉红在全球是横行霸道啊，出了国也是离境爱国，还是爱他的国，爱他的党。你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其实就是一个道德标准嘛，对不对？你自己没有这样的道德，然后你才是宣传这样的道德。而这样的东西啊，在英国、在美国、在全世界基本上都具备，自由、民主、法治，别人都已经是了，你在别人那里刷什么呢？对不对？你就是刷存在感嘛，自取其辱。结果是很多人呢，到这个涂鸦墙上去，在自由民主的前面都加上不自由不民主，对不对？伪爱国不爱国都是这样的。所以现在这堵墙啊，成了全球最反共的一堵墙，很多人呢在上面骂中共骂习近平。可以说这种效果呢，也是这些刷标语的小粉红没有想到的。那么这些小粉红本来想讨好自己的主子，反而呢引来了全球的骂声，让自己的主子丢脸。那么这样的小粉红他还敢回国吗？华北水灾的情况也是一样啊，你像涿州是受灾最严重的一个城市，但是现在居然还有很多老百姓呢组织起来，当然呢也可能是政府街道组织的人啊，来唱歌唱祖国，来唱社会主义好，这基本上就是在坟头上蹦迪嘛。你死了那么多人，没死的幸存者，你就值得这样庆祝吗？值得这样歌功颂德吗？给你可爱的党，给你可爱的祖国。
这就是他们的失职，就是他们的人祸，对不对？所以很多这样的事情呢，看多了也是非常之绝望。那么这是我这次总结的这次洪灾的七个特点啊，大家可以对号入座，好好的看一下。那说完这个事情呢，我们再来说一下国内和香港的经济的话题。那么主要是房地产啊，最近呢，中国和香港有房地产的两个重大的消息，一个是中国的头部房企啊，碧桂园是出事情了。自恒大债务违约之后啊，可以说全球的眼光都盯住中国另一家房产巨头，就是碧桂园。不管是体量，还是它的销售额，还是它的债务规模，可以说碧桂园是唯一可以和恒大旗鼓相当、相抗衡的一个单位。但是现在碧桂园呢也出事情了。如果这一次碧桂园真的是因为债务违约，那么很可能呢，碧桂园这个巨头也将撑不住了。那么中国的房企啊，可以说就是彻底，那么中国的房企可以说就彻底全部都倒下了。因为恒大倒下，还有碧桂园还撑了这两年。那么现在如果碧桂园撑不下去，中国的房企啊，可以说就没有一家能逃脱这个违约，或者说未来破产的一个命运啊。我们看一下新闻的报道。那么呢，就是在昨天有新闻报道说，碧桂园呢又一次站上了风口浪尖。有市场传闻称呢，佛山市的副市长带工作组进驻了碧桂园。我们知道，政府一般没有事是不会派工作组到一个企业去的，这是中国国内的国情。但是现在如果真的是派了工作组到了碧桂园，说明碧桂园就出问题了。而且呢，市场上都在传闻碧桂园它处于这种债务违约的一个边缘，它的股价、债券都是大幅度的下跌啊。对此呢，这个集团的负责人就称说，根本没有副市长工作组进驻一事。债务方面呢，8月7日碧桂园控股旗下的碧桂园地产发布公告，已经提前兑付了8月10日到期的一个债券啊。这个债券发行金额是 13.6 亿，票面利率呢是 4.19%。 这是碧桂园在辟谣方面做的一些工作，不过资本市场仍然是风声鹤唳啊。7日的时候啊，碧桂园集团的股价以及它的债券市场的价格剧烈的波动。那么昨天截至收盘呢，它的股价报了 1.32 港元，下跌了 7.69%。 而债券方面呢，碧桂园多支境内的债券是领跌，有的一天超跌 37%， 跌到了停牌，还有几支呢超跌 9%， 还有几支呢跌幅都在 5% 以上。大家想想，资本市场其实是最敏感的，你如果真的没有问题的话，它的股债不会集体双杀，像这样大幅度的下杀，对不对？就算是谣言，你辟谣了应该就会反弹回去，但是现在辟谣都不管用，可能呢就是坐实了，确实有工作组进驻碧桂园，而碧桂园的债务可能就面临着违约。那么为什么大家都对碧桂园这么不看好呢？其实从碧桂园公布的信息啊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个集团它披露的数据就显示了，今年7月份碧桂园集团权益合约销售额是下降到了120个亿，比去年单月平均的销售水平呢接近腰斩，去年是245个亿啊，那么现在一下子腰斩到了120个亿，这是7月份的销售。而今年1到7月份碧桂园集团累计实现权益合约销售金额只有1400多个亿，而去年全年呢，碧桂园实现的合同销售额是3500多个亿。所以大家看看，还是下跌的幅度非常之大。一个房地产企业有没有能力还债，是否会出现债务违约，我不看其他的，就看你的销售额，这是你自己能造血的唯一的一块，对不对？你如果房子卖不出去，你不能回笼资金，你靠什么来还债？你只靠银行贷款吗？靠政府来援助吗？这是不可能的。所以唯一看的就是你的销售额。你现在7月份的销售额你腰斩了，1到7月份的销售额比去年同期下降这么多，那么谁还觉得你有能力去还债了，对不对？所以市场看空你是理所当然的。这一次呢，除了民营的碧桂园出问题啊，还有一家国有的房企也是出现了问题，这也是一个巨头啊，远洋集团。那么都陷入了这种流动性的漩涡。其中呢，远洋集团是自2009年呢就成为国寿集团的表内联售的一个企业，属于带有央企色彩的房地产企业的代表，可以说是一个排头兵。而碧桂园呢，是行业规模排名前三位的头部房企之一。上一轮行业危机啊，正式蔓延到了碧桂园就戛然而止了，碧桂园没有在恒大的那一波中倒下出问题。
不止一位投资机构人呢，就说碧桂园体量其实是不亚于恒大，碧桂园的体量不亚于恒大。如果这次被挤爆，那么市场恐怕会对中国的房地产彻底失去信心，中国房地产的崩盘速度啊会加速。中国房地产呢，目前呢依赖高杠杆的传统增长模式基本上都被打破了，现在杠杆加不起来了，而且老百姓买房的意愿基本上是急剧的萎缩，大家都在还房贷，没有人买房了，需要在风险出清中呢找到新的健康的发展模式。所以啊，中国依赖房地产高杠杆的发展模式基本上已经走到了头，居民加不上杠杆，房企加不上杠杆，对不对？地方政府也加不上杠杆，基本上就出现这种情况，所以他们都想在这次债务危机中啊来出清，实现软着陆，但是软着陆啊不是那么好实现的。一个资深的地产研究人士就提到说，如果房地产恶化到了引发房价大幅下跌，进而引发资产泡沫破灭，居民部门资产负债表已将受到严重的冲击，经济危机啊恐怕将到来。有债券市场资深人士也认为呢，房地产风险若未能妥善的解决，那么地方财政势必雪上加霜，因为土地财政呢就没有来源了，对不对？下一个风险可能就是城投债务问题脱轨，两大风险叠加，这是当下可以看到正在逼近的系统性风险的灰犀牛，一个就是房地产资产泡沫的风险，一个就是城投债务风险，而再引发下去啊，可能就是银行的坏账问题，银行垮塌倒闭的问题，所以这些风险都是看得见的，就是灰犀牛，这已经冲过来了。不仅是中国啊，现在香港的资产价格，香港的经济问题、金融问题也是非常之严峻啊。之前呢，其实我就一直在看衰香港的股汇债楼这几块，但是楼市这一块大家看看啊，这两天有一个新的信号，就是香港的首富李嘉诚开始七折甩房了。他这个项目呢是在香港的油塘站一块啊，有一个项目，他有132户的房子，然后平均降价呀降了 30% 多，比周边的房价一下子降了 30% 多，所以它的均价回到了七年之前。我们知道李嘉诚呢是在商场运营多年，对不对？他对市场的敏锐这种把握程，他对市场的敏感和把握的程度啊，远远超过很多普通一般的商人。我们知道在2013年2014年左右他甩房的时候，很多人还笑他，但是现在恒大都倒了，融创也要倒了，碧桂园也要倒了，对不对？李嘉诚还是没有倒，为什么？他赚到了他的钱，然后不吃这个鱼尾巴，然后就及时抽手。所以说他跑路是非常之快的，他的嗅觉是非常之敏锐的。那么在中国是这样，在香港其实他也是这样。现在他七折甩房，其实就是放出了一个信号，香港的楼市啊可能将大幅度下跌。我们知道在97、98年之后啊，香港的楼市下跌了多少，基本上是腰斩了，很多人都是破产了，包括一些明星，对不对？那一波房价下跌了多少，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曲线图。那么这一波泡沫上来，香港的房价又会下跌多少，其实大家可以预测一下，香港的房价不腰斩的话不要抄底。而现在香港呢，它已经丧失了应有的国际金融城市的一个功能，所以全球的资本呢都在做空香港，香港的港币啊基本上也是处于这种危机的边缘，全球都在做空。那么未来你到底能烧多少美元能挽救港币，这都是一个未知数啊。很可能最终美元烧了，但是港币汇率维持不住，最终和美元脱钩，这也是有可能的。港币能不能守得住，看一下香港的外贸就知道。香港的外贸啊和去年前年对比啊，下滑的速度非常之快，基本上跌幅啊都在 30-40% 左右。那么这样下的，那么这也是和中国的经济衰退，中国的出口衰退是息息相关的。中国的经济和美国脱钩，那么香港也当然就会和美国脱钩，对不对？你没有贸易的支撑，没有金融的支撑，你香港还剩下什么？全球都不看好你，你就和中国捆绑着一起沉沦，这也是香港的宿命。所以现在香港的资产大家碰都不要碰，如果手上有香港的资产呢，一定要跟着李嘉诚走，甩股票，甩房子，甩港币，基本上全部把资金挪到美国来，挪到西方来，不要再留在东方了，我觉得这是一个重大的抉择的窗口，大家千万不要错过啊。好，今天节目就到这里，请大家随手关注我频道，转发点赞，谢谢大家收听，再见。各位朋友大家好，现在呢中国国内的形势啊可以说是越来越严峻啊，不管是政治、经济、外交、社会各方面都在全面的倒退，中国的闭关锁国的步伐和全球脱钩的步伐可以说基本上是停不下来了。
现在可以说是你肉身和财富安全的一个最后的窗口期啊。3年前我建议大家是卖房移民，那么很多现在移出来的人呢都在我的留言区里面感谢我，但是3年之后我还是建议大家尽量的出来卖房移民，在海外置业。所以今天呢在这里给大家打一个广告，当然这个广告是对大家非常有好处的一个广告。今天这个广告呢主要有3个内容。第一个呢就是南加州啊，有我一个朋友，他是做地产经纪的，做了10多年，可以说可以为大家提供这种加州置业的一种需求啊。大家如果想在加州买房可以咨询他，那么可以扫描下面的2维码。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一个朋友，他是做保险经纪的，他可以说也是做了10多年，非常之丰富，而且美国的保险呢比香港的性价比可以说高3倍，同样的保额，那么香港的保费是美国的3倍，所以美国的保险呢是非常便宜的，性价比很高，因为美国金融产品呢具有很大的优势，所以大家如果想在加州配置保险的话可以在这里咨询。自己也是啊，这2年把香港的所有保险基本上全部都退了，有7、8份保险，那么全部换成了美国的保险，全家每个人呢平均是2份保险，加起来有10份左右，所以我觉得美国的保险确实是非常值得拥有的啊。还有一个呢就是南加州有一个做律师事务所的朋友啊，他在美国的移民方面可以说也是非常有经验，那么现在呢移民美国的人很多，当然很多是走线过来啊，所以他这个事务所可以办很多美国的各种移民的通道啊，大家如果有兴趣也可以扫描下面的2维码咨询。有些被羁押的案子啊，他还可以通过一些方法还可以加快进度，感兴趣的也可以咨询一下。那么如果要咨询加拿大或者是欧洲的移民呢，我有另外的律师事务所的朋友啊在做相关的业务，包括香港的啊，大家都可以来咨询。当然在所有发达国家的移民中啊，加拿大目前是性价比最高，而且移民速度是最快的，那么基本上1到2年左右就可以登陆加拿大或者是拿到绿卡，那么其他的发达国家呀是慢很多。可以说现在呢国内的形势是每况愈下啊，习近平对外是闭关锁国，对内是加强对老百姓的人身和自由的控制，加强对言论的打压，可以说就是一个1984的社会啊。所以在这种中国与全球在加速脱钩的这样一个背景之下，那么未来呢可以说留给大家移民转移财富的时机啊和窗口是越来越小了，希望大家抓住这样的机会实现肉身和财产的自由。那么以上啊，不管是我介绍的律师事务所还是经纪人，可以说都是非常非常靠谱的，都是我知根知底的，有的是合作了好几年，有的是非常熟的人啊，所以大家不要担心被骗，大家放心大胆的去咨询，我绝对是对大家负责任的，绝对不会害大家的。